这批板谁让上的？金哥，公司统一采购的，早上刚送来。金哥，味儿不对，封边一碰就掉，切面松的像豆腐渣，甲醛不可能不超。又停，我月底搬家。姐，这批板材不能装，家里有小孩的，闻久了呼吸道会出问题。这什么味儿？甲醛，没检测我不敢说具体超标多少，但一定不能用。金秋，谁让你停的？材料不合格，你说不合格就不合格。你要不信，我那就送检。姐，老邱这人就是太讲究，新板都这样，通风2天就没了。张总，我家孩子才3岁，我当时可说了要好板材。建议现场封存板材，等检测出来再定。说装就装，都聋了。今天谁都不准装。金秋，你别给脸不要脸。这不是脸的事儿，住进来的是人，不是利润表上的数字。你手下20万尾款，还压在公司账上。尾款该给我的给我，材料该换掉的换掉，这是2码事儿。在我这儿，这就是1码事儿。那我今天就是不让这批板上墙。你凭什么不让？拿你15年的手艺算个屁呀！拿人命值不值？行，你有种。财务，金秋兑上的钱1分都不准放。金秋，今天你坏我财路，明天我让你1分钱都拿不到。张总，我房租拖2个月了，我孩子学费下周交，不能再等了。施工延误责任单，私自停工，业主投诉，公司赔了违约金。板材有问题才停的，谁证明？是你不让送检，才被迫停工的。你是工长，不是老板，你有什么资格停我的工地？工长不能闭着眼装毒板材。毒板材？你有检测报告吗？采购记录拿出来，样品送检，马上就有。你还想查公司采购？业主有权知道自己家里装的是什么。金秋，你知道业主最在乎什么吗？报价低，效果亮，快入住。你跟他们讲环保，讲板材，他们听得懂吗？听不懂，但是我得替业主把关，人命大于天。少在我面前装！你带着一群工人吃我的饭，砸我的锅。我们拿命干活，你一句损失就把20万扣了。别动手，都往后靠靠。这字我不签，钱必须给，材料必须查，不签也行。财务，金秋队所有尾款冻结，后续项目全停。那我就不干了。我跟你走。我也走，黑心钱我不挣。金哥去哪儿我去哪儿。20万我会继续要，那批板材我也会继续查。你们今天走出去容易，想回来？金秋私自停工，煽动闹事，手脚不干净，各位注意避雷。秋哥，他这是要断我们活路啊！先回去再想办法。老刘，帮我带句话到咱们的合作商，谁家伙敢用金秋，就是跟我作对，后果自负。哟，金工，老陈，环保板10级带报告。哎呦，金工，真不巧，10没货了。那里面不是？那都订出去了。水管没有，走吧，金工。秋哥，这他妈也太明显了！我发了10几个群，全被踢了。几个老包工头也说没活，不是没活，是不给。金师傅，有人跟我说你偷过材料，私下收钱，真的假的？假的，我干了10多年，也没拿过业主一点东西。我也想信你，但装修这事儿太大了，我冒不起这个险。明天您就不用来了。偷材料？咱哪次不是连颗螺丝都给人码整齐？张总连业主那边都泼脏水。听说你这儿有2套翻新，我带人接，刚订给别人了，不好意思啊，金工。刘哥，上个月你还说只有金哥能压住。小赵，别让我难做。张总找过你。老邱，听我一句，回去服个软，低个头不丢人。房子装坏了能拆，人跪久了站不起来。又一个群踢了我。我媳妇儿刚问钱什么时候发。金哥，要不
回去找张总吧，起码把工钱拿回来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刚出来就回去？我家里真等钱，讲良心能当饭吃吗？你们跟我出来是信我，我不能让你们饿着。想走的现在走，我不拦。金哥，对不住。金哥，你看，各位老板，话我放这儿，谁敢给金秋活，就是跟我过不去。不管他，明天继续找活，还找得到吗？找不到也得找。金师傅，话说前头预算不多，能省就省，板材朋友那边拿的便宜一半。防水重做，而且你这批板不能一来就加钱。哥，不是加钱，是房子底子太差了。我就简单搞一下，能住进去就行，又不是装皇宫。你自己闻。新东西不都这样，通通风就好了。你孩子多大5岁。那这块板不能进你们家。你是不是觉得我不懂就拿环保吓唬我？我要吓唬你，就不会让你把吊顶背景墙全取消，只保水电和板材。漂亮可以省钱，安全不行。我不是不想用好材料，是真没钱。所以我人工少收点，但底线不能破，管速、防水、板材这3样不能省。你少收人工图什么？图你孩子住进去不咳嗽。这儿不换，3个月准漏。拍下来。之前那个师傅说不用动，不动最省事，出事也最快。电视墙取消，复杂柜门不做，省下的钱贴到水电和板材上。柜体全屋多6000。6000？把电视墙取消吧。那多难看。难看能住，孩子生病怎么办？爸爸，我换了新家。行，按你说的做。材料进场你自己验，每天照片发你。必须加的项目提前说，不该加的1分不加。叔叔，你能把我家装的跟画里一样吗？能，但叔叔先把看不见的地方装好，比如墙里头的管子和线。为什么呀？因为看不见的地方坏了，家就不安全了。剪好了，标题想好了，私接低价活，宜诱导业主高价换材料。不够，黑心工长被开除后又坑普通家庭。金师傅，我刚才态度不好。花钱装修，谨慎是应该的。金哥又出事了，柜体全屋多6000，一来就加钱。金师傅，这什么意思？这是剪辑，他们故意的。我只问一句，你到底是不是被公司开除的？我自己走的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不肯装独板材。就是他，网上那个黑心工长。金秋，你不是讲良心吗？我就让你的良心变成笑话。拍我可以，别拍孩子。金师傅，我现在不敢把房子交给你了，你得给我句话。视频是剪过的，没证据我不会让你信。但我从讲材料切面开始，整段都在教你怎么省钱。你刚才在楼道举着手机，拍的不是热闹吗？你管我拍什么？就是你拍的，你是张总的人。别动，动手就真说不清了。秋哥，他都骑咱们脸上了，大家看啊，被说中了就要打人。你如果真是替业主说话，就把原视频放出来。我从头到尾都在让业主省钱，你减掉了多少？手机给我。看什么？刚才谁给你发消息？家里人的。老王，咱俩认识8年，你撒谎什么样我知道。金哥，你看，老王，你他妈是人吗？我老婆住院要手术，张总说5万块，只要我盯着你们，5万你就卖兄弟？我没办法，我不能看着我老婆躺在医院等死。谁有办法？金哥兜里还剩几个钱，大家不都扛着吗？医院那边还差多少？3万多。小赵，你那边能拿出来多少？先借，算我的。他卖你啊，金哥，这你还帮他？他卖我是他的错，总不能看人躺在医院等死。我不是人。把聊天记录备份，转账凭证留下，以后张总找你，你录音。你还信我？最后一次。这些够不够报警？只能证明他收买老王，证明不了独板材。独板材，
张总那批板在公司仓库，我见过同样的批号，送过好几个工地。哪几个？有一户我记得最清楚，那家孩子后来得了病，家里人闹过，说是装修味儿太重，张总给钱压下去了。你确定是同一批？批号尾数一样。我还问过仓库，怎么这种板也敢送？仓库说张总亲自批的，别多嘴。张总，老王没动静了。打电话。你怎么回事？让你拍金秋动手，人呢？他没动手。不会激他两句？我不干了。老王，你老婆还在医院吧？人穷就别学人讲义气，5万块能救命，金秋能给你什么？他能。房东起码有良心，你想清楚，背叛我的人这行混不下去。再会混下去，我连人都不是了。这只是开始。金哥，还有件事，那批板材后面可能有张总自己的黑厂，他不只是采购，可能自己就在参与供货。老王反了，怎么办？把以前那户闹过的甲醛投诉扣到金秋头上，他不是讲良心吗？那就让所有人知道，他的良心害死了人。金哥，昨天那视频还在传，评论区骂的没法看。别看评论，先干活，这管子有问题。金哥，这种小活业主看不见，真不用做这么细。住进去以后，楼上半夜冲水，他就能听见了。小小，网上说这人问题挺多，网上也说好多烂尾房是高端定制，我只看手艺不看人。这管道你自己加隔音，业主没要求吧？但是房子要求了。我问句直接的，你都被行业封死了，为什么还在看不见的地方较劲？开裂了能看见，歪了能看见，线烧了、管漏了、甲醛超了，等看见就晚了。我手里有个项目，顶楼老破小，27年房龄，水电全废，强反潮，3家施工队看完都不接。这听着不像项目，像坑。所以我才来问你，业主什么要求？钱少，快住，还想安全。先去看现场，不先问预算，房子要是不能安全住，预算再多我也不接。明早9点。你真敢用它？我看的不是热搜，是工地。张总，独立设计师苏晓今天去了金秋工地，他手里有不少中高端客户，听说要给他一个老破小改造项目。查业主是谁，小区在哪儿，把金秋没资质那套再往业主群里发一遍。明白。苏晓那边给他发消息，提醒他别毁了自己的设计师招牌。明早9点，城西老棉厂，别迟到。帮我放句话出去，谁跟金秋合作，就是跟我过不去。金师傅，我就一个要求，尽快住人，预算不高，都花在刀刃上。水电全换，防水重做，墙面铲到砖，柜体不能用低架板。你一上来就全换，我找你是想省钱。之前3家为什么没接？因为谁接谁背锅，这里不动，楼下找你赔钱，水管迟早爆，线路早晚短路。那预算怎么办？钱花在水电、防水、板材上，先保安全，软装以后添。你有公司吗？没有。那出了事儿我找谁？找我。15年工长，做坏的赔，做不到的不接。网上说你卷钱跑路，你不信正常。我先做拆改，不收全款，做到哪儿验到哪儿，验不过不给钱。这房子给我妈住的，我不能冒险。理解，清单你留着，找别人也能参考。别省水电防水，别用低架板。你不劝我签？你没信我之前，签了也睡不踏实。如果金师傅真不重要，没人会这么急拦你。我只给你一次机会，我也只要一次。业主还是把钥匙给金秋了，那就让他连材料都买不到。楼道也要拍，磕坏了算谁的说不清。你就是网上那个金秋，听说被大公司赶出来了。我自己走的，防水做完闭水48小时之后，随时欢迎来看。旧里线管老化，厨房线烧黑，水管接口渗水全拍了。这线都黑了，再撑几天，不是跳闸短路，是失火了。看着挺专业，谁知道是不是演的？
你脾气是真稳。跟墙较劲比跟人较劲有用。你们真每天这么发？每天都要发，累点也比扯皮强。不巧，环保板没了。那不是，客户定了。水管有，系统坏了，报告打不出来，没报告不要。秋哥，全城封死了。材料什么时候到？金工，不是我不卖，张总放了话，我卖你一张板，后面他项目全没。城北有个小厂，老板以前被张总压过价，去那儿问问，别说我说的。透明施工，没有材料，我看他拿空气施工。你就是金秋，张总放了话，卖你材料就是跟他作对。你要不卖，我现在走。我凭什么信你？不赊账，不压价，不拿次品，材料进厂拍品牌、提号报告，验不过不用。你要求还挺多。张总以前压我3个月货款，最后还扣一半，说我货不好。那你更该卖我们。少激我，我做生意不讲气话。我也不讲，你卖一批小量够今天进场，钱现在付。你很缺活吧？缺成这样还坚持验报告？越缺越不能乱。行，给你配，但丑话说前头，货出我门，路上出事我管。批号对上了，报告也有，水管电线都齐，可算来了。我真以为你们进不了。谁让你们堆路上的？这么宽的路，你专往材料上撞？正常开车，是你们乱堆。别吵，先拍照，报警，调监控。金师傅，材料坏了，工期怎么办？看见没？就是他们堆的不对。你打他就变成咱的问题。我妈月底就要住进来，你答应过不耽误工期。我答应你的一定做到，重新补，我承担损失。金哥，这批不便宜。谁承担以后再说，工期先不能断。你真自己补？因为你把钥匙给我了。撞了，监控拍不到。哈哈哈哈！业主群里发一下，金秋材料乱堆，刚开工就出事故。我现在真有点怕。怕正常，材料我补，工期不变，现场管理重做方案，再出事我退场，损失我担。样板间，我让它变成烂尾间。能用的不到一半，重补得贴1万多。工人工钱后面防出材料，账上扛不住。先补材料，后面的后面再说。你卡里钱给老王的老婆垫的差不多了，拿什么补？金哥，我那钱不用了。答应你的不变，你现在能做的就是把这个工地干好。今天那批板被撞了，想补一批，先付一半，3天补齐，合同写清楚。不是赊账，是求你帮我一次，明早6点送，剩下的钱有了再给我。别谢，出这事儿我也丢人。金哥，这么称职吗？房主没错，不能让张总砸一下，咱把锅甩给业主。你们几点来的？5点半，不早不行，工期不能断。反应速度可以。事故出了，补救不能慢。今天材料重新进场，施工队自己担损失，工期照旧。哥，你终于肯帮我们说句话了。不是帮谁说话，是我说我看到了。张总，房主帮他们说话了。一个房主说话没用，压下去。这里留双控，老人起夜方便。线管从这边绕，不碰金属墙，多180。以前张总那边这种早后期加500了，所以人家才骂装修坑。记住，能提前说的，别留到后面吵。我把过程发设计群，发真实的就行。别夸，他夸完做不到。他还真帮金秋站台。已经有人问能不能接活了，安排水军说他是装样子，再联系业主看看谁愿意投诉。可他现在还没出质量问题，没有问题就制造问题，
金秋不是最怕毒扁财吗？那就让他的工地也出现毒扁财。亮堂不反潮了。妈，这就是金师傅。一看就规矩，要早点找这样的师傅就好了。这家每个工序都发照片，我以前装完才知道水管要从客厅绕了一圈。金秋就是作秀，小项目能演，大项目绝对翻车。这号刚进群就带节奏。不用问，张总那边的。别对骂，今天避水测验，所有业主都能来看。干了3天了，顶上都没水印，这活干得真利着。录像、时间、水位、检查结果都拍了，发群里。光靠骂是不行的，那怎么办？只有出了事，所有人才能记住他不靠谱。趁他松手的时候，从板材下手。金师傅，说实话，昨天我真怕你们跑了。现在呢？现在想看他装完，会装完的，工期有保证。这套做完，我推给几个被烂尾项目坑过的客户。金师傅，看了苏设计师的案例，我家也想找你装，孩子一直挤在亲戚家，真等不起了。明天看现场，先看房子，再说方案。新工地已经安排了，他不是讲良心吗？我就让他的良心变成下一桩事故。后亮箱全换，水管走顶，后期检修方便。金师傅，我就一个要求，别骗我。所有材料进场你验，所有工序拍给你看，不想看不用看，想看的时候随时看得到。这家预算紧，造型一项就不要了，能省不少钱。钱做水电和板材。对，先花钱在看不见的地方。批号对，报告对，封边没问题，搬上去贴已验收标签。你们比我自己验的还细，板进了屋再出问题，我担不起。这什么味儿？金师傅不是说这批板没味儿吗？秋哥，这板不是昨天那批，批号不一样，封边也不对。有人换了我们的本儿，换的门是你们锁的，材料你们验的，现在跟我说有人换，我孩子因为之前那房味儿大，已经住亲戚家大半年了。别动现场，拍照、报警、封存。金师傅，我只问你，这些板是不是你们的？不是。你说这话谁信啊？涉事工地暂停施工，接受调查。金哥，这可怎么办？秋哥，这签名不对，你是左撇子。我老婆昨晚跟我吵了一架，说我又被人骗了。我没骗你。那拿出证据来！进场当天下午2点03分拍的，封边、批号、检测报告全在这儿，和涉事板材不是同一批。那个检测报告签名是张总合作了至少5、6年的机构，以前有业主投诉甲醛，也是这家出的合格报告。从换材料到出检测报告是一条龙的。你的意思是，这从头到尾都是那个张总做的局？我现在没有证据证明是他做的，但我能证明进场材料和涉事材料不是同一批。这些可以作为申诉依据，但需要警方介入调查材料调换过程。发生这种恶意事件，我非常痛心。我早就提醒过行业要远离不规范施工队。痛心，做局的就是他。就是这家，以前张总工地材料全是他们出，从来不看现场。不能拍照，公开挂着的照片为什么不能拍？报告数据真实，流程合规。2份报告，同一个签名。5年前那户业主孩子得了白血病，你们出的是合格。今天我家工地被换了材料，你们出的是严重超标，标准在哪儿？这是技术细节，不便对外。我们是当事人，有权要求查看取样流程。有问题走正式申诉。金哥，周姐的检测报告也是这家出的，那就去找周姐。就是她，周姐。周姐，我叫金秋，以前在张总公司干过。我不认识你们，我们想问当年装修材料的事儿。别跟我提装修，你们装修公司的人有一个算一个，都离我远点！如果害你孩子的人，现在还在用同样的方法害别人，你愿不愿意帮我们把他挖出来？你拿什么挖？当年我有病历、有检测、有聊天记录，最后还不是没人管。他们让我签和解，给我一笔钱，威胁我再闹就是敲诈。那些东西还在吗？
你想干什么？想让你和孩子不再白受这份罪。这些东西我本来想烧了，没烧，就是不甘心。就是这个人。这个批号尾数和上次老破小被换进来的板材尾数一样，同一批板材，5年前进了周姐家，5年后被换进了金师傅工地，从头到尾同一条供应链，还在用，他们还在用。有人把这些当成打压同行的工具，那我孩子受的罪呢？就白受了？不白受，这些东西能把他送进去。全给你，我就一个条件，别再让更多孩子住进独板材庄的房子。周姐在家吧？张总让我来看看你。你怎么在这儿？应该是我问你。我来关心老客户，不行吗？半夜上门是关心还是威胁？话别说那么难听，周姐当年签过和解的，有些事翻出来对谁都不好。我孩子躺在医院的时候，你们也是这么说的，说翻出来对谁都不好。你录音，金秋，你以为找到他就有用？张总能压一次就能压第二次。那你回去告诉他，这次他压不住了。舆论稳了，检测报告那边也出了，金秋现在连申诉都来不及。他还在查检测机构的签名。查签名有什么用？哼，机构我合作了6、7年，每一份报告都合规。张总，老破小那批板材的批号和金秋手里那些旧案照片可能对得上。对得上又怎样？旧案早签和解了，他拿什么翻？周姐连门都不敢出。仓库那边要不要？仓库从今晚开始清，所有跟老破小和新工地有关的材料连夜转郊外，电脑强证也处理掉。郊外那个厂房安全吗？那个厂房挂的不是我公司的名，就算查到也追不到我头上。金秋不是想查供应链吗？让他查，查到最后只剩一个空仓库。晚上约了老刘他们在锦华饭店，金秋倒了，该庆祝一下。来晚了，货已经装了大半了。就是老破小里被换进去的同款，那批尾号我死都记得。快点装，天亮之前全部清干净。电脑和账表我带走，剩下的废料直接扔。郊外那点今晚就送，现在就出发。张总说了，仓库里不能留任何跟老破小有关的记录。秋哥，账本在车上，再不追就没了。别从正门，从侧巷绕到后门，仓库里面说不定还有没来得及清的东西。你看，这批板也是同尾号，不光老破小，好几个工地用的全是这批。他们连调拨单都没来得及碎，上面有张总签字。拍下来，全部拍。谁？后门有人从后门进来了，被发现了。不。别回头，跑！白跑一趟。但是这个调拨单和其他对比，同一个签名，同一家机构，跨了5年。周姐家报告写合格，实际甲醛超标；金师傅工地报告写严重超标，材料却是被换进去的。2份报告都是他们出的。也就是说，他们想要合格就写合格，想要超标就写超标。不是检测，是印报告。他们说我再维权就告我敲诈。那时候我孩子在化疗。全部备废，3份，1份留底，1份给律师，1份给警方。现在还差一步，证明独板材源头是张总的渠道。那就从源头查，旧案和这次涉事板批号尾数一致，切面质感相同，同一批板，同一个出处，张总一定是供应源头。张总，还是你厉害，金秋风头那么猛，转眼又全网骂上了。他那种人好对付，只要扣上独装修的帽子，谁还听他解释？报告这边我处理了，但他一直在申诉。麻烦？你收钱的时候怎么不嫌麻烦？记住，金秋这种人不能让他站起来，他站起来，让业主天天查材料、查报价，大家还怎么赚钱？张总说的对，在这个行业里，我说谁不行谁就不行。金秋那点手艺算个屁！我让他背独装修，他就得背。金师傅，我有一段录音，张总自己说的，让他背独装修，发你了，别说是我给的，我让他背独装修，他就得背。这回证据是不是够了？还缺供应链，最快从哪里查？张总仓库，出入库调证，转出记录，拿到就能把源头锁死。那就从仓库开始。张总，别墅那边说您家强烈了，承重墙，物业说要封房。
谁让你们拉警戒线的？墙体裂缝太大，结构工程师初步判断有安全风险。我花了300万，哪来的安全风险？张总，您自己家装修使用了什么材料？是否和您公司使用的建材同一批？这是施工方责任，我本人也是受害者。您自己就是装修公司老板，您家的施工和材料由谁负责？初步怀疑钢筋水泥不达标。金哥，张总家塌了！暂停，那袋水泥包装我见过，张总公司仓库里同批次的垃圾水泥就是这种包装。他自己家也敢用？张总省钱省疯了。如果他别墅和毒素材来自同一条供应链，事情就大了。秋哥，尾号一样，跟仓库里那批问题水泥尾号完全一样。你来干什么？看我笑话？看材料，这是我家。你家强烈了可能是你的事儿，如果同批材料也进了别人家，就不是你一个人的事儿。林先生，您是否认为张总公司使用了同类劣质材料？张先生，请提供这批材料的采购合同和检测报告。我让律师处理。张总，您能不能正面回应，您公司是否给业主使用过同批次不达标材料？老王，这批货从哪儿出来的？张总自己的私密仓库。今晚去。就是这里，以前我在仓库见过不止送工地，还往郊外送过。那边有个挂别的公司牌子的厂房。今晚去，不管他清没清，证据不会全没了。他还敢发声明？声明越急，说明他越怕仓库被查到。真在搬？就是老破小被换进去的同款包装，那批尾号我记得。继续拍，来车拍。这几箱送郊外2厂，不走主路，有人盯。2厂就是郊外那个。通知监管。苏晓，你留下等监管。老王，跟我追东边那辆。都对上了，这是那个空厂房的出货记录。有人！里面有电脑，先走，别被抓住。所有人别动，现场封控。出货表拍到了，全部原地封存。我们是正规厂。正规厂半夜换包装贴假证，张总别墅、老棉厂、周女士全在单子上，没错了，金哥。电脑在这儿。他连时间表都排好了。这批板换进去以后，检测报告我会安排。金秋不是讲良心吗？那就让他死在良心上。这些资料立即移交治安局。金哥，够了没有？还差最后一步。证明不是别人替他签的字，是他本人。不能去。他到现在还想拿钱压你。他越怕证据公开，越要谈，但不能按他的规则谈。你们替我录音。张总不方便露面，一句话，你收手，50万赔你，名声我们帮你洗。周姐的孩子呢？被毒扁条害过的业主呢？行业有行业的规矩，规矩就是拿人命换利润。张总连自己家都舍不得用合格材料，你觉得他给业主用的是什么？金秋，你真以为几段录音能搞垮我？不是录音，是你自己用的每一批毒板材，材料不说话。录全了，把受害业主全部找齐，这次让他们一起来。病历、检测报告、和解协议全在这儿，放了5年，终于能拿出来了。这是我家强烈的照片，这是维修报价，这是当时跟张总公司沟通的录音。他们每次都说马上处理，处理了3年都没人来。味道刺鼻，他们说是我通风不够，还骂我想讹钱。今天我把报告带来了，超标的不是我家通风，是他们用的劣质板。不靠骂，靠事实。每个人只说自己经历，不添油不加醋，证据全摆在这儿，让时间线和文件说话。我被张总收买过，
他让我盯着金秋，派他出错，里面怎么安排人逼他动手，怎么让我传假消息，每一步都有记录。我对不起他，也对不起你们。到时候镜头先扫证据墙，再听人说话，谁都可以不信嘴，但不能不信摆在桌上的东西。我来出镜。周姐，你不用硬撑，交资料已经帮了很大的忙。我沉默过一次，换他们继续害人。这次我出镜，孩子已经受了苦，我不能让他白受。张总，他们在联系受害业主，名单已经10几个人了，可能要统一对外公开。10几个人能翻什么浪？给那个周姐发律师函，就说他违反和解协议，向他索赔30万。其他业主呢，能下的下，给他们打电话，就说再跟着金秋闹，以后装修贷款、房屋交易都会受影响。能拿钱压的拿钱压，一家给2万封口费。他们说我违反和解协议，要我赔30万。他们害了你孩子，现在还敢让你赔钱？别急，这是恐吓。他们越怕你说话，越说明你手里东西的重量。我不怕赔钱，我怕孩子又被人指着议论。那个家里被毒分才害过的孩子，他好不容易才不被同学问了。你不想出镜，我替你说，所有资料我都熟。你替不了，那是我孩子受的罪。躺在医院的是他，不是我。化疗那段时间，每天哭着问我妈妈我是不是要死了的也是他。他们要告就告，我今天必须说。我不是来卖惨的，我只说一件事。我孩子生病那年用的是张总公司的板材，这是病历，这是他们出的合格报告，同一家机构，同一个人签名，这是他们让我闭嘴的和解协议。今天我不用闭嘴了，所有证据均已同步提交监管和警方。我们不要求任何人相信嘴巴，请直接看时间线和文件编号。张总公司装修后3个月墙体开裂，水泥强度不达标，他们说我使用不当。这些照片是开裂当天拍的，哪有人使用不当能把风重墙用裂的？柜体味道刺鼻，他们说是我通风不够。同一家检测机构出的报告写的是合格，后来我自己找人测，甲醛超标3倍。我站在这儿不是来洗白，我被张总收买过，他让我盯着金秋，想派他出错，这是收买我的全部聊天记录。我今天把这些拿出来，是希望不要再有人像我一样被钱买走良心。封号呢？水军呢？怎么越播人越多？平台那边说要核实内容才能封，本地几个媒体号也转播了，封不住。张总，我不背这个锅，你当时怎么说的？用最低价的板贴正品标签，没人看得出来。我这边全有录音。你敢！我不交出去就得替你坐牢15年，你自己扛吧。发声明，立刻发，说全部是供应商个人行为，公司毫不知情。给水军加钱，让他们刷屏刷到直播没法看。张总公司刚刚回应了，说自己毫不知情，全部是供应商个人行为。我让他背毒装修，他就得背。这些材料采购合同，实际供货方和发票方为什么不一致？收款账户是你个人关联的公司，具体采购不是我经手。公司这么多项目，不可能每一笔都问到我。这条转账从你个人尬户直接打给检测机构，时间更好是金秋工地出事前3天，你怎么解释？低价套餐是张总亲自定的，每个项目的材料成本必须压到报价的30%以下。检测机构那边也是他让我们按月打款，走的是公司的咨询费名目。他胡说，他一个财务懂什么？还有这份音频，安排更换金秋工地材料的人，听音色、用曲习惯都指向你本人。你可以说音频可以伪造，但转账记录和财务证词是另一个性质。我要等律师。可以等，但你现在要交出手机、电脑和所有财务资料，配合调查。张总，请问公司资金链断裂是真的吗？您对此有何回应？张总，你是否承认使用劣质建材伪造检测报告？金秋工地被换入毒板材，是不是你一手策划？你对直播间里那些受害原主有什么想说的吗？我没有什么可说的，等律师处理。就算我进去，你那家小公司也臭了。业主最失望也最怕事儿，今天同情你，明天照样不敢找你装修。那就一套一套做给他们看，不是做广告，是做房子，走着瞧。金哥，
20万工钱和毒拌料的账，这算是能算了。不只是我们的账，还有周姐的，那个强烈业主的，所有被假报告骗过的人的，都该算清楚。张总进去不代表你自动通过，所有项目都要复核，材料来源、施工记录、现场质量3项同步，1项不漏。我们已经公开查到这份地了，还要自审？查，该怎么查怎么查。金哥，张总都进去了，咱凭什么还要被审？因为业主要住的是房子，不是新闻。他们信不信我，不看张总判没判，看房子本身有没有问题。装修这行，嘴说破天，不如拆开看。每一批进场材料都带时间戳和定位信息，日期和施工群里的验收记录完全吻合。这套房每道工序我都收到照片，我全部看得到。那天毒扁才进我家，第二天一早金师傅就让我停工封厂。他不是跑路的人，他要跑路的话，当天就走了。试了4天，我家顶上一滴水印都没有，比我家当年装修那次还踏实。时间、水位高度、每天检查结果全部有记录，有签字。闭水记录完整可追溯，水电走线规范，隐蔽工程照片和现场完全一致。经复核，金秋团队原施工记录完整可查，已完成工程符合规范。老破小工地毒边材事件初步判定为外部人为调换，相关证据已移交警方。金师傅，你现在可以复工了。等正式书面报告下来再说。你已经被初步洗清了，为什么还不急着复工？业主住的是房子，不是初步结论。我要等每一份报告都出完，每一道工序都验过，才能跟每个业主说你们的房子没问题了。这次不是给你一次机会，是正式把家交给你，你本来就该装的。还是一样，按规矩做完。亮堂，不潮了。以前墙角那块霉斑怎么都除不掉，现在墙面摸着是干的。妈，以后这房子就是你的家，不用怕反潮，不用怕跳闸，不用半夜醒了闻到怪味儿。所有记录都在这本册子里，哪天进了什么材料，哪天做了什么工序，每个增项谁签的字，每张检测报告编号是多少，以后保修保养随时翻。连多加一个双控开关180块钱你都让我签了字。金师傅，你会不会太较真儿？小钱不说清，大钱更说不清。装修最怕的就是到时候再说。以前我觉得装修就是被坑多坑少的问题，认识你以后我才知道，原来可以不坑人也能把活干好。群里退的挺快，现在知道回来了。那时候我妈住院要交钱，家里真的一分都拿不出来了。我不是想跑，回来可以，但话要当着所有人说清楚。向阳装饰不接黑货，不用问题材料，不吃回扣。这面墙上的每一条规矩不是摆设，犯第一次直接走。金哥，我认。以前跟张总的时候，我明知道板子有问题也不敢吭声，以后不会了。我也犯过错，被张总收买过，差点把你们都坑进去。所以我知道，这规矩不是写给别人看的，是写给每一个想在这行干下去的人的。这些都是张总留下的坑，利润薄，责任大，纠纷多，能救多少说实话，说救多少，做到做不到的不糊弄人。金师傅，我们就等你这句话。张总要求我们提供最低价的材料，然后用我们的货换品牌包装，差价部分按他的要求走账。账面上是一套，实际是另一套。部分检测报告没有按真实流程做，是张总那边提前告诉我们结论，我们再配合出报告，我们收了钱就照办。我被张总收买过，他给我钱，让我盯着金秋拍他出错，还安排人把问题板材换进金秋的工地。我犯了罪，我认。但今天我说出来是希望不要再有人像我一样。我孩子生病那年，他们让我签和解，让我闭嘴。我不是来哭的，我只想说，这间法庭里，终于有人听了。被告人是否认罪？你们都推给我，这个行业谁不是这么干？凭什么只剩我一个人？被告人张某犯生产、销售伪劣产品罪、诬告陷害罪，对名下相关项目造成的重大事故承担相应刑事责任，数罪并罚，判处有期徒刑15年，并处罚金。你赢了又怎样？你一辈子就是个装修工。没有人赢，是欠的账该还的。金师傅，我不瞒你，
我是被人坑怕了才来找你。网上说你翻案了，说你良心，我不全信，我信我自己的眼睛。那你就用眼睛看，所有材料进场你验，每道工序照片发你。看不懂我就讲到你看懂为止。讲过的东西不会再有一项是糊涂账。钱不花在墙上的装饰，花在厨房动线、卫生间防水坡度、儿童房板子等级上。小房子不做花样，做实用。增项提前确认签字，隐蔽工程每天拍照留存。验收不是你来了才做，是每一步都在做。我就是想要一个放心的家，以前觉得这是奢望。那我们就按放心的标准做。法院判了，不等于受害业主的房子就自动好了。你们现在要面对的是后续清算、整改和公开验收。也就是说，后面才是真正难的，难就一项项做。以前张总留下的是糊涂账，我们要做的就是把每一套房说清楚。以后烂尾房不能一接就动工，先评估，有安全隐患的必须拆，能保留的要写明原因，不能让业主花冤枉钱。张总那边最会在看不见的地方动手脚，我们从今天开始，每块板、每卷线、每桶防水都拍外包装、批号、检测码，少一张照片不上墙。我们不是不想信，是被坑怕了。你们说公开，公开到什么程度？公开到你能看懂为止，哪项必须花，哪项可以省，哪项不能动工，我都写清楚。你不同意不签字，我们不碰。金师傅，你这是把装修公司最怕被看见的东西都摆出来了。怕看见的东西本来就不该藏在墙里。我家预算不高，你们会不会做到一半又说不够，要加钱？必须做的写在左边，水电重走，防水重做，问题板材全部拆除。能缓的写在右边，造型吊顶，复杂柜门背景墙，先安全后好看。每一项费用都提前确认，没有签字不进下一步。我之前在网上骂过你，说赌板材是你活该，后来才知道我家当年也是张总装的，检测也超标。我不敢追，怕闹大。现在这份报告交给你们，能多一条证据就多一条。这不是道歉，这是帮你家把拖了几年的事结掉。我的也在这儿。以前我一个人说没人听，现在我们一起说。从今天起，每一份证据都不丢，每一户都要有答案。从拆旧到最后一道漆，每一步都在这本里。想查哪页翻哪页，翻得到记录就是我做过的，翻不到就是我没做。金师傅，你怕不怕被人挑出毛病来？怕也得上。装修最怕的不是被人挑毛病，是不清不楚。挑出毛病能改，不清不楚就没法改。亮堂，不像以前那样反潮了，墙角摸上去是干的。妈，以后这房子就是给你住的，不用怕潮了，不用怕跳闸了，不用半夜被霉味呛醒了。以前不敢想，怕人家糊弄我们。我家顶上看了4天，一滴水印都没有，连避水它都要录像。我活了几十年，第一次见装修这么较真的。我可以负责的说，这套房子是我见过的改造项目里记录最完整的，没有之一。不是因为这套是样板间才做成这样，每一套都应该这样。金师傅，我家被张总拆到一半扔在那里没人管，你能不能帮我去看看？你是新来找金师傅做装修的吗？我之前在网上也骂过他，骂得很难听。后来我看他怎么对房主，怎么对那套老破小，我才知道我骂错了人。我今天不是来插队的，我就是想问一句，我家那套还能不能救？先看房，能救的我一定救，救不了的我也告诉你为什么救不了，不糊弄你。我不求你便宜，我只求别再被骗。我说的能救，是真能保证安全的。隐蔽工程必须全部重做，板材必须全部换，做不到的我不说能做。金哥，订单怕是要爆了。不是接多少的问题，是每一套都接得住，接不住勉强接，就是下一个张总。秋哥，公司就这么成立，连个发光的招牌都没有。先把规矩立亮，招牌以后有的是时间亮。以前的事翻篇了，从现在开始不走歪就行。老王，你管材料验收，每一批扫码核对批号，每验一块打一个勾，少一个勾材料不许上墙。小赵，施工记录你负责，少一张照片都不行，少一个签字都不行。放心，以前是被张总逼着拍，现在是自己想拍，拍到每一颗螺丝都看得见。群里退的挺快，现在知道回来了。最困难的时候，你们一个退群比一个快，现在公司挂牌了，想起回来了。那时候我妈住院，一天光床位费就几百，我是真的一分都拿不出来了。回来可以，但我话说清楚，向阳装饰不接黑货，不用问题材料，不吃回扣。这墙上每条规矩不是挂在墙上看，犯一次直接走。你们想好了再来。金哥，我认，
以前跟张总的时候，我明明知道那板子闻起来味道不对，我一句话都不敢说，以后再也不会了。我也犯过比你们更严重的错，被钱买走，差点把所有人卖了，所以更知道，这面墙上的字不是写给别人看的，是写给每一个还想在这一行干下去的人看的。这些都是张总留下来的，利润薄，责任大，纠纷多，能救的救，救不了的我说实话。能接吗？能接，但先把每一套情况摸清，不该花的钱不让你花。金哥，你看这个，合同上写的是进口高端环保板，实际贴了假标签，里面是最便宜的劣质密度板，胶都没干透。合同价和实际材料差价3倍，3倍的差价全进了张总的个人银行。每一套烂尾房都是假标签换真合同，赚的是命的钱。这套房采购单和现场材料不符，是不是不止这一套？我们已经核过10几套，目前没有一套是合同和材料对得上的，一套都没有。这些记录能不能移交给警方作为补充证据？可以，所有烂尾项目的出入账、采购单和现场材料照片，我们全部整理好，按项目编号一整套交。张总靠换假标签吃了一个公司，现在这些标签会把他的假账一起撕开。金哥，这些资料全移交上去，张总估计能再多加好几条责任。不是为了给他多加责任，是为了让那些被坑的业主每个人都能拿到该拿的赔偿。周姐的医药费，强烈业主的维修费，每个人被拖了这么久的损失，都得有人还。不急，先把证据理清楚，谁签的字，收了多少差价，每一项都得对得上。当那些假标片贴在我家板材上，也贴在我的和解协议书边上，几年了，终于有人把它们一张张撕下来了。金哥，你看到周姐发的了吗？继续，还有3套没查完。金师傅，我预算实在不高，会不会做到一半又跟我说要加钱？必须拆的水电管素全换，防水全部重做，被换了假标签的板材一块不留，可以缓的吊顶造型不做，柜门不做复杂款，背景墙取消，先保安全能住，好看以后攒了钱慢慢来。以前张总一来就是先签了再说，后面的事后面讲。你是第一个让我先看先想再决定签不签的。装修不是买菜，买菜买错了还能退，房子装错了你得住里面天天看着天天难受，你不敢问就等于把全家的命交给别人。金师傅，我之前在网上骂你骂得最凶，说你毒反财的事儿是罪有应得，说你活该。你现在说这个干什么？我来道歉的，但我知道光道歉不够，我当时不敢追，怕惹事儿。现在我想把他交出来，哪怕只能多一条证据也好。这不是道歉，这是帮你家把拖了好几年的事儿结了。清算小组已经比对了烂尾房全部采购单据和现场材料照片，每一套的合同价和实际材料价都对不上，法院可能据此追加民事赔偿金额。这些烂尾房早就跟我没关系了，公司都破产清算了，还找我？签名墨迹比对也做过了，是您本人的笔迹。金哥，张总公司烂尾房的假账全部查完了，清算金额翻了1倍还多。法院说这些全部算进受害业主的赔偿。那业主们能拿到钱了？能，赔偿名单已经出来了，从周姐到强烈那户全部在名单上。周姐家有分？有，她和每一位受害业主一起都在赔偿名单上，假标签撕下来的代价该还了。那就赶紧做，每一套都给他做完。金师傅，我是被人坑怕了才来找你的。网上的好评我不全信，我信我自己的眼睛。那你就用眼睛看，所有材料进场你自己验，每道工序照片当天发你，管道怎么走，防水做了几天，插座位置怎么定，我一条一条讲给你听，讲到你不糊涂为止。我可能会问很多，没关系，不问才会出事儿。跟上次给我们装房子的时候一样规矩，人啊在最难的时候都不偷懒，这辈子就错不了。妈，那不是上次，那是金师傅被张总全城封杀吃不起饭的时候还守规矩。向阳装饰第一条规矩，看不见的地方最不能糊弄，墙里的管道，地底下的防水，柜子里的板材，将来你住了10年都不一定翻出来看，但这些地方才是装修的命。从来没有一个装修师傅跟我说过这句话，你说了。那以后我们会对每一个业主说。张总名下公司资产已经进入执行程序，第一批赔偿确认今天开始签收。
医疗费、规修费、材料差价、误工损失按核定明细逐项确认。我等这一天等了太久，是终于有人承认我孩子生病不是我们自己倒霉。这份字签下去不是让你忘了，是让该负责的人先把账还上。谢谢你，要是当年有人像你这样较真儿，我家不会走到这一步。所以以后不能再让下一个家走到这一步。金哥，第一批确认完了，继续，还有后面的房子要修。新版认收表每一项都要业主当场签字确认，水电位、材料批号、增项金额、闭水时间，每签一个字就是一个责任，不嫌麻烦。这块板什么品牌，哪个批号，检测报告编号是多少，哪天进厂的，谁验的，全在这本册子上。以后谁问，翻开来就是，再也不会有记不清了。不堆造型，不追潮流，把钱花在动线、收纳和环保等级上。每个家的方案按住的人来排，不按样板间的样子来排。这墙上的字别只贴给今天看，以后每一天都得这么做。会，只要向阳装饰还在，这几条就不能掉。开工。金师傅，我今天不慌了。以前每次装修开工那天都睡不着，怕工人偷材料，怕中途加价，怕住进去以后出问题。今天为什么不慌？因为我第一次知道我家墙上每一根吊管是怎么走的，地下每一层防水是怎么做的，每一步都有人拍给我看，我不用猜了。房子是给人住一辈子的，心不正，墙再白也没用。以前我最怕装修2个字，现在看见他们这样做，才觉得这2个字儿也能是踏实的。装修不是最低价才叫划算，让人住进去以后每天不后悔、不害怕、不怀疑自己是不是被骗了，这才叫划算。记住，向阳装饰第一条规矩，看不见的地方才最不能糊弄。